Hello， 大家好，很高兴今天又和大家见面了。那么今天小黄给大家带来的是咱们阿尼亚基于新全顺中轴中景的几款搭载一辆房车，它的长宽高尺寸分别是5341、2032、2410。那么车身颜色方面，除了现有的白色，也有黑色以及银色可以供大家选择。车辆改装完成之后，它的整备质量可以达到2780千克，最大总质量是3500千克。咱们再看一下车身右侧的话，从上至下分别有遮阳棚、户外灯、中门以及中门靠后的这两对圆头玻璃更换成了听大窗，然后后部这一对玻璃外面依然加装有这个防滚防盗的金刚纱网，然后中门往下看的话，靠后上部的一个出风口是冰箱的一个散热口，下方的话是一个100升清水箱的动力加水口，然后中门和副驾下方装配有途锐欧同款的一个脚踏，车尾是一个对开门的设计，然后车身左侧的话，最上部是一个卫生间的侧排风扇，不同于紧致的双向换气扇，它是没有增加车顶的一个高度的。然后往下的话，中间有一个圆形的出风口，是咱们家用变频空调外机的散热口。然后左后轮的斜前方是一个试电接口，斜后方的话是一个逆变器的散热口。咱们再打开中门，进入到车内。首先，咱们看到驾驶室。整个也是沿用了原车的内饰，非常的经典大气，当然也可以根据车友的要求做一些豪华的装饰，比如说真皮的包饰或者水转印的处理，增加商务气息。然后这辆车搭载的是一个2.0T的柴油发动机，匹配的是一个5速的手动变速箱，原车的收音机换成了导航，也可以加装360全景或者是4路的实时监控。当然这个车型的话也有2.0T的汽油发动机以及6AT的自动挡变速箱可以供大家选择。驾驶室的颈部咱们可以看到是有一个储物空间的，这储物空间还是比较大的，咱们放这些衣物或者是被褥被单也基本够用。侧面的话是整车的一个中控显示区域，然后驾驶室装配有3张座椅，整个都进行了这种超前皮的包饰。副驾它是咱们房车专用的这种折叠座椅，有3种功能。第一种的话是像现在这种状态一样朝向前方，也就是我们的一个行车模式。第二种的话，你可以将其进行180度的翻转，再结合中门位置的这个卡座，就可以形成一个4人会客区。再把侧边的这个小桌板拉伸出来之后，这样子咱们在这个区域吃饭、喝茶、聊天也比较方便。当然，它还有第三种状态，就是将我们这一对卡座完全打平，这样子就形成了一张长度1.9米、宽度80公分的一个单人床了。再看到中门对面的话，咱们可以看到是咱们车内的一个厨房区域，橱柜台面上面有一个隐藏式的洗手盆，然后侧边的话是一个电磁炉，当然电磁炉的话也可以根据车友的一些要求置换成这个电茶具，下方的话有储物空间，然后底部的话是一个家用变频空调外机的安装位置。那么它的内机咱们安装到了这个顶部，相对来说能效比是比较高的，而且非常的静音。小孩子或者是老人的睡眠环境要求比较高的话，用这款还是比较好的。然后咱们再看到橱柜侧面的话，外部的推拿窗，内部都配有防蚊和隐私内窗，靠后的话还有一个取电的接口。然后往后部看过来的话，是咱们的一个卷帘式的卫生间，它既保留了从前部通向后部的一个过道功能，也能够保障其具备一个完整的卫生间的功能，使用起来非常的简单，咱们只需要轻轻拉动这个卷帘，这样子内部就能形成一个秘密的空间了。它的长度可以达到80公分，宽度80公分，高度1.72米，然后内部配有灯光、侧盘风、淋浴花洒。后期的话咱们会放着一个便携式的马桶。再看到卫生间对面的话是一个冰箱柜的区域，配备一个50升的带冷冻和冷藏双重功能的冰箱，台面上面是一个9宫格的设计，下方的话还有一个储物空间，当然这个冰箱的容量可以根据车友的要求做一些调整。再看到车尾区域的话，就是咱们的一个横床了，固定的横床，它的长度接住窗户的这个边沿最长可以达到1.78米，宽度的话是1.2米，然后在床头位置配备有阅读灯，顶部的话还有这个小的储物格。再往对面看过来的话，也是一长排的一个储物吊柜，然后在床的另外一侧，这个面板的话是咱们这辆车配备的一个水暖的燃油注制加热器的一个控制开关，采用的是一个德国进口的品牌，它既有暖风又有热水，而且热水是急用急有，下方的话也是一些取电设施。
咱们再看到横床下方，右方的话底部，它是咱们电路系统的一个安装位置，内部配备有400安时的现在交体电池以及3000瓦的充电一体机，当然电池可以升级成锂电，也可以进行容量上的调整。然后其余的话，横床下部有比较大的储物空间，咱们放着一些渔具、户外餐桌椅或者是行李箱都基本够用。那么小黄今天对于咱们这辆5座2卧新全顺房车的介绍就到这里结束了，车友们有什么疑问或者是更多更好的建议，欢迎在小黄的视频下方留言或者私信小黄，咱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